这绝对是巴基斯坦的龙头企业。为了能够让他们那边用到性价比高的铅酸蓄电池，于是这家拥有高配设备的企业直接自主生产制作。像眼前这些不大不小的优质铅块，就是用于制作铅酸蓄电池内部极板的原材料。在这家高配的工厂内，并没有传统的毛驴车，沉重的铅块会由高配的叉车将其给运送到车间内，紧接着工人会将其投放到熔炉中，开始融化这些大块的铅块。再将这些铅块融化成铅水后，随后会通过助力机中的模具浇铸出不大不小的圆柱。这高配的生产线会逐渐的把铅块裁切成小块，再通过传送带的运送下，紧接着就会被铅粉机研磨成粉末状的铅粉。优质的铅粉可以方便后续制作刮涂极板的铅膏。在一边的极板板栅制作车间内，同样这些铅块会被投入到熔炉中进行加热融化，再通过高配设备的加持下，这些铅水会被制作成一块块形状标准的板栅。虽然这家工厂拥有高配的生产设备，但是工人们的防护意识却是非常一般，因为融化的铅水会发出刺鼻的气味。这经验十足的工人们好像早已经习惯。在制作极板板栅的期间，另一边的工人也开始了通过添加秘制的化学原料调制用于刮涂极板的铅膏。这些铅膏会随着高配的设备均匀地刮涂到极板上面，在这高配设备的加持下，整个极板的生产效率那是相当的快。极板在经过加热烘干后，工人会熟练地将其规整地码放在货架上。为了提高生产效率，这些极板随后工人们会将其排列到电平壳内部，然后再加入稀硫酸。这一步骤的主要目的就是给极板充电，因为全新的电瓶内部是没有电的，一般的小作坊都是制作好后再充电，这样会比较消耗时间。这种大厂为了提高生产效率，一般都是采用预充电。这些经过充电的极板只需要再晒干内部的水分，